这里是三分钟历史，每天用三分钟揭秘一段尘封的历史。清王朝是我国历史上最后一个封建王朝，从顺治帝迁都北京到溥仪宣布退位，历时276年。而清朝末年也是拥有全世界军队数量最多的国家。可是清朝灭亡后，号称百万大军的清军又都去了哪里呢？清军最早的雏形是模仿努尔哈赤建立的满洲八旗制度。清军入关后，整合军队分为八旗兵和露营兵，这是清朝初期主要的军事力量。而露营兵是清军入关后收编的明朝降军和各省改编的队伍。八旗军作为清朝的王牌军队，是一支训练有素、纪律优良、战斗力强悍的军队，长期由政府供养。到了道光、咸丰皇帝期间，因长期不交兵，战士们练习懈怠，终日游手好闲，流连于青楼买醉，啃咬鸦片，逐渐丧失了战斗力。道光年间的八旗兵和露营兵基本也就是个摆设。清朝灭亡以后，这些士兵就被遣散回老家种田了，有的还加入了各地军阀。第一次鸦片战争后，闭关锁国的清政府终于认识到自己已经和世界的发展脱了轨。为了抵御外敌，光绪特命北洋大臣李鸿章建立北洋水师，清政府每年还拨出400万两白银给予海军建设，舰队实力曾是亚洲第一、世界第九。但清朝后期，以翁同龢为首的言官和李鸿章为代表的北洋洋务派关系日益恶化。作为翁同龢的门生，光绪皇帝深受其思想熏陶。翁同龢主张削减北洋水师的军费，严禁北洋水师再添加新的舰炮以及军火，经费大幅削减，举步维艰的北洋水师在甲午海战中以全军覆没的结局而告终。甲午战争失败后，清政府对北洋海军彻底死心，光绪帝又命袁世凯编练新军，又叫北洋新军，这是清末最强的军队。但袁世凯训练出来的却不是大清王朝的军队，而是一支袁家军。袁世凯也是靠着北洋新军的实力成为了中华民国的大总统。袁世凯死后，北洋新军分裂为三大军阀势力，从此开始互相斗争，各自为派系，最后有的被蒋介石收纳成了炮灰，有的当了土匪，最后被人民军队消灭。但还有一支被世人忘记的清军，他们就是驻守香港的清军。因为在鸦片战争后，香港被割让成了英租界，但在当年所签订的割让公约中明确规定，香港仍为我国的疆域，而且由清政府派清军驻扎。清朝灭亡后，这支清军便以九龙为据点，建立九龙寨，当起了土皇帝。直到1987年，中英两国共同决定拆除九龙寨，这支清军才被解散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可以点击订阅关注我们。